生姜发芽能吃吗？生姜是中餐中最常见的调味品，是在做各种荤腥食物的时候必不可少的。众所周知，土豆发芽后是不能吃的，土豆芽里会产生神经毒素，食用会影响身体健康。那么有人会有疑问，生姜发芽能吃吗？首先要了解的是，生姜与土豆是不同的。发芽生姜的肉质干空，纤维变粗，那代表姜的营养成分已经开始减少，营养价值降低。但其主要成分并没有受到破坏，所以生姜发芽后是可以吃的，只是会影响其口感和营养价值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生姜发芽后应尽快食用，否则生姜发芽后极易腐烂，从而滋生细菌，对身体健康造成影响。以上就是关于生姜发芽能不能吃的解答，希望能够帮到你们。